美国修空调3大杀手啊，就是你在美国修空调啊，你所面对的最危险的、致命的这种危害。一提到修空调，大家都说：“哎呀，这个好热呀，实在是太难受。”你要是想修空调的话，你先忍受在阁楼上50度的温度，你能不能蹲个1个小时，然后再来说。觉得好像热这件事儿啊，是修空调非常严重的一个问题。实际上啊，这个热啊，它是很难受，但是它不太致命啊。这个修空调啊，最致命的前3位没有热。